请问俗话咧讲，狗遐耍寿后一句是啥物 ？A. 地动天摇 ；B. 后日寒流 ；C. 大雨不休。嘿，你有40秒的时间。高压出来的时阵就会嘿，高压。耍寿是大水狗遐，大水狗遐，有大水，狗遐就会走来走去，白天的时阵都有高所以压。是大雨无停的意思。哎呦，哎，妈妈嘛是真较啊，不过你捌看过有一种狗遐会飞哦？就大水狗呀。最近有一种高压会出是。狗遐耍寿，抓球敢若是搬厝的，大休大雨大雨不休。嘿，安尼敢有顺？狗遐耍寿，大雨不休。你有看到妈妈表情？有，伊确定。安尼。所以安尼，安尼就是有大麻哦。妈妈讲气落啊嘿。哦，哇，甲拼落去就对啊啦吼。好来，你有大毛，啊你的答案是？我的答案就是死，大雨不休。好，咱来看者，大雨不休，对唔对？哇，妈妈厉害啊！加油，一老如有一。好来，分数。终于有得到8000咯。好来，咱听老师解释。嘿，咱这俗语拢会倒句啦，所以就是讲吼，耍寿不休吼，这有倒句。啊，当然还有拄则咱有内底有一位有讲到讲，这个大水会甲狗遐收引起，吼，这有影啊，狗遐本身嘛是较爱打扫啦，所以伊若感觉到讲，哪像这土开始咧湿湿啊吼，伊就紧搬收，紧刷走，为着家己的生存安尼。